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。秋天呢，天气比较干燥，人们会出现咳嗽、嗓子发痒、干咳。慢慢的进入冬季呢，会导致咳嗽更加严重。今天呢，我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我们咳嗽、嗓子发干、发痒的方法，就是用我们的刮痧板刮大鱼际。要刮的位置呢，在我们的大拇指下方这一块肌肉。你有以上的这些情况呢，在你先找一下你这一块肌肉呢里面是有疼痛的或者是结节。好，我们做的目的呢就是把这些疼痛的和结节给它刮开。好，用刮痧板。另外一个呢，如果你的皮肤比较干燥，建议你涂抹一些润肤乳或者是橄榄油，这样的话防止把皮肤刮破。还有我基本上不涂这个油也会可以，因为什么？我做的比较熟练，我能掌握的力度，而且我基本上不会把皮刮破，我主要刮的就是这个大鱼际里面这个结节。好，刮的方向呢是从掌根向大拇指指尖开始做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好，把里面结节有的地方稍微多用一点力刮一下。好，做多少次呢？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做100次都可以。好，做完了以后换另外一边，不是用满力啊，是轻轻的。好，1、2，有结节的地方要给它多刮一刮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也做100次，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呢，要坚持把这里面结节都给它疏通开。好，另外一个，在这个季节呢，可以吃一些梨，然后进行润肺，对我们咳嗽都有很好的帮助。今天呢就讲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下面评论留言或者私信和我进行交流，谢谢。